先选这个按钮，还有就是插入那个这个总原始风险的函数，两个解决方怎么样解决的哈？那你可能会遇到的几个问题哈，我们一个一个来看。第一个就是说，你这边是 L， 这边是 VH， 切过来这边是 Low 跟 Very High， 哎，那比对上面就不一致了。所以怎么办呢？你就必须在做比对之前，先把什么呢？先把这个 L 转换成什么 low， 就是转换成后面那个，转过去。所以第一件事情，你要先把它转换，好。第二个的话呢，才是比对。比对完之后的话呢，它抓的，比如说这两个，它一定是这样比，这样比，两个两个相串接。比完之后呢，如果得到两个相等的话，那就把它的什么隔壁的这个低栏资料抓过去，哎，答案就 OK 了。好，所以这个叙述啦，这个是一个叙述。那要怎么样把这个叙述啊变成什么一个 VBA 的程式？好，所以这个大概如果你可以理解的话，那我们后面就比较好解决。所以你要撰写的话哈，不外乎就是什么？哎，这个当按下它的时候，它要做把这个跟这个抓过来的动作。好，那因为我要的叙述，我需要的一定是从第三列一直到第六列，所以外面势必需要一个回圈 ，for i 等于3到6，对。然后呢，3到6里面的 c 栏跟它的 h 栏资料，我要把它转换。那转换的时候我就需要一个什么转换的这个动作了。那转换这个动作我是额外写出一个函数。OK， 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那所以呢，这边一样，我先插入一个程序嘛。这个程序名称总原始风险。第一件事情，我思考就是，哎 ，for i 等于3到6，这个应该没问题。好，比较会有问题是在这里，把这个地方给它一个什么？给它一个储存格。那我这边多写了一个函数，这个函数是什么？额外的。那你会想说，老师，那之前你函数呢？哎，不是在自定函数里面用吗？其实不一定。如果说呢，哈，你将来需要只是一个功能的转换，你也可以写成一个函数 function。那这个 function 的话，你可以插入一个 function， 一样的动作。它的名称叫长名，那我随便取一个名称。后面的话呢，刮胡是一个短名，也就是说呢，它一样的动作就是它跑完的结果，会帮你把什么最后的长名转换的结果丢回来给谁？给前面这个变数接到。所以呢，我今天是丢给它一个什么？一个 L， 它过来对不对？哈，啊，这个时候运作的流程是这样子：长名丢给它。这边是 L 对不对？那 L 进来的话呢，那我底下就做一个叙述啦。不过哈，底下这边是写一行，下面是写很多行，结果是一模一样的，只是可能各位哈应该比较熟悉是下面的写法啦。啊，这一行因为额外补充啦，它其实也可以写成第一行的写法，但是会变成可能好吧那。不过后来发现这个还是对各位来说太复杂了，我们来看下面好了。啊，上面这部分仅供各位参考，如果你下面这部分 OK 了，那你有时间你可以再把它改成上面的，好，有没有？它其实它道理是一样的了。那如果短名等于是 VH 的话，那就是什么？把结果转换过来，有没有？等于是判断一下它等于什么，把它应该转换的丢给长名 ，H high medium， 然后反之的话呢，那剩下就漏了。那丢回来之后的话呢，它因为这边丢过来是一个 L， 这个丢过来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它过来，哎，这上面都不是嘛，所以它会把漏丢给长名，长名再丢给谁？再丢回给 X， 它的流程大概是这样子。所以它接到的话，